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家母带囝会轻松，家公带囝会拖棚。拖棚就是讲家公的食骨拖土，表示真忝头，袂溜俩。这句俗语是用家来比喻人，比在讲带囡仔嘛是安尼，就是讲带囡仔这个代志，查某人聘查甫的较熟手，较够管教。这无的确就是查某人天生的母性养成。若互老爸来带，无3点钟饭洗就化忝啊！所以有真侪家庭是老爸搬白面，老母搬黑面，老母搁较安怎严格，囡仔嘛是定定会找对老母遐去，这是囡仔的天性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